欢迎收看周末大爆卦，你好，是阿主播李佩萱。星期天下午的两点钟，欢迎您准时加入我们的周末大爆卦。我们佩杰的午报已经结束了，所以欢迎大家帮我们换个房间去搜寻我们的频道，也鼓励大家来到子频一起收看周末大爆卦。你可以怎么找到我们呢？你可以上我们的 YT 频道搜寻大新闻大爆卦，看到我们的频道之后，请帮我们按用订阅键加一，看到今天缩图点个赞，打开聊天室加入观众朋友讨论节目内容的行列。也感谢我们的网友拼善的斗内说，跟大家问声午安。没有侯汉廷他给赞，希望国防外交委员会能将中天跟 NCC 排入优先议程。先谢谢巧心委员。对，我相信啊，这个国民党连民众党，我们现在看起来林国成都对于 NCC 非常的不满意。那不管是接下来是月月要把他们请来做一些这个目前的进度报告也好，又或者是把 NCC 的人事案这个要严格的审核，我想这个在野党的部分都是有志一同，而且会往这个方向去做努力的。也感谢我们网友的斗内，也感谢我们何先生的斗内。周末政论最佳选择，精彩点评龙底加。当然，其实我想在整个周末，甚至在上个周这整个周间，都可以感觉到这整体的氛围都还在强烈的关注，不管是在金门我们金厦水域的最新动态。那当然，今天这题我们会选的部分也要讲一讲。你知道，在3月1号的时候，大陆海警已经派出了巡逻舰跟我们的宜兰舰对视嘛？那这个我们等一下从他们的吨数来讲也好，还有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在战术上已经被挤压到不能再挤压了，我们会继续来聊。尤其我们今天还特别选了一个角度，告诉大家说，你知道海委会从管碧玲接手之后，他们在忙些什么呢？先小小爆了一下，就是他们居然有一个游艇帆船独木舟在海上航行，大家一起体验，可以了解海洋，这当然没有问题啦。可是呢，用这些来消磨预算，跟如果真的发生事情的时候，我们却没看到海委会的建树，当然就会拉出一个高下立判，也会好好的检讨。那当然，今天我们其实选择的第一题要先从国会来讲起，尤其包含昨天快讯跟大家插播的，就是在恐吓炸弹恐吓的事件，由罗志强爆出，我们看到韩国瑜也已经回应了，在昨天我们下了节目之后，北市的这个中正一分局也初步调查出来说 IP 位置是在境外的，接下来能不能查得到，这个当然打一个问号，可是更不希望发生任何程度的模仿效应。当然立法院现在也加强巡逻，还有包裹的部分也会特别注意。那当然今天最后我们也要聊一聊在陆配缩短入籍的年限，现在看到卓冠廷用了一个方式，一个做一个表格讲说我们陆配已经比外配更优于进入台湾了，真的是这样子吗？今天两小时的来宾将为大家谈好谈满。先欢迎第一小时非常优质的节目来宾，我们的历史哥李一修。莎莎好，大家好。好的，静平哥。莎莎大家平安。等一下我们的巧心委员，因为他呢真的是在楼下现在被这众多的记者给团团包围，所以我相信时事议题问完之后，他就会来我们的节目好好跟大家分享了。所以呢，这个我们等一下期待一下，我会让大家一定会跟他听到他的问候的。那当然 ，Open 我就要请到这个历史哥帮我们来分析了，毕竟你也很常收到一些非常奇怪的这种私讯也好，不同的通知或叫嚣也好。昨天的这个最新的进度就是罗志强他爆出来，他自身收到了炸弹恐吓。那这个恐吓信，你看这边是英文的，那这个英文里面也不光只是对于罗志强，也包含了韩国瑜、韩家人，还有整个立法院。说要这个放置炸弹，所以他立刻去警局报案。那我们昨天也跟大家说，韩国瑜办公室已经跟大家讲了，相信台湾人民的善良与包容。不过立法院当然会加强巡逻，而现在北市警方他们就质疑说，这个嫌疑人 IP 恐怕来自境外。那听到这句话，会不会找不到啦？境内才意外吧现在恐吓还有人用境内 IP 嘛？哈，所以大家知道 IP 什么 ？IP 就是你在网络上的地址嘛。所以呢，一般来说，你在网络上哪里发出，很快的，只要我们锁定，马上就可以知道说它的位置来自于何方。所以对于这种 IP， 如果在境内的话，大家还记得吗？几年前的时候，有这个高中生质疑过这个陈局，然后呢，马上呢在花莲就被揪出来了。这个叫做境内，好不好？那我其实有看了一下这个内容啦。好，那首先第一个，这个英文很憋脚啊，这个英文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英文，因为但是它的文法还可以，就说这个人大概有一点英文的能力啊，但是呢，人家说有但不多啊，就是最基本的。然后呢，
再来呢，就是他恐吓的这个时间点也很奇怪啊，因为他样态啊，我们要解析一下这个到底怎么回事。第一个啊，从罗志祥所po出的这个贴文来看，他分成两天在恐吓啊。那比如说呢，2月29号他丢了，而且是下午12点多，但是到了这个3月1号的时候，下午3点多他又丢了，所以他这个时间拉的也蛮长的啊。然后呢，这个分成两天，代表说他有点不死心。我认为啦，哈，这个不太像是。就是这个叫什么呢？就是纯粹的网军操作，这个可能比较像是激进分子的言论啊、那或者就是反串仔，然后他应该呢母语不是英文、因为如果母语是这样英文的话，那我严重怀疑他可是小学生、因为外国人其实6、7岁，他大概的英文能力可能就可以媲美我们，也许我们国中或者是高中，也 maybe 更多，因为人家是母语、大家了解到、就像我们你文言文再怎么不好，你随便讲一句。我相信一般就算中文讲得不错的外国人，他大概也都很难理解。而且语言它是不是人家说 mother tongue 或者 fast language， 它其实是有很大的落差的。好，所以从这样的样态来看的话，我严重怀疑恐吓的人搞不好还是台湾人，只是他不一定住台湾就是了。他有可能有几种样态嘛，要么就是跳板，要不然呢，就他人真的现在住在国外。那假设他人现在真的住在国外的话，那大概也很难拿他有办法。要不然就是看有没有司法互助可以处理。那如果假设跳板的话，透过跳板，现在有一种跳板逆追踪技术，就是你可以不断的去追这个跳板。那通常来说，一般比较简单的恐吓，他大概用1到2次跳板，就是说我先用。跳板是什么？跳板就是一个 VPN 吗？对 ，VPN、就是一个转接触啦。它有点像什么呢？你打电话，比如说我打电话给莎莎，那其实我是想打电话给金平哥的话，好，那我今天直接打给金平哥，他一定会知道是我。我打给莎莎，然后你的电话跳转到金平哥，那就是跳板嘛，就是 VPN。那网络也是这样，我先跳到甲地乙地，然后他可能通常大概跳2次。那现在比较厉害的，他可能跳4、5次。然后还有一种就是他的 VPN 等级有不一样，有些 VPN 它是有抗追踪的，所以他可能就很难查出来。为什么知道呢？因为前几年我也被恐吓过，说要给我小朋友断手断脚的。那我后来去报案，最后啊，这个哎，讲到这个刑警的跟我打电话跟我说，啊，李先生不好意思，你那案子我们真的查不到，因为呢，哦，这个 IP 在境外，然后就结束了。哎、欸，所以用这种跳转应该基本上都追不到了吧？其实有的时候要看他们愿不愿意真的很认真去抓，但是确实有可能会抓不到。哦，这个抓不到的机会还是有存在一定。可是这几年其实我们看民进党被恐吓。真跳转被抓到的也不是没有啦，但是整体来讲还是要看检方想投入多大的心力去查，还有就是这一位恐吓者他所施予的这个技术层次有到多高，还有他的这个简单来讲他架设的防火墙有多少。如果他真的是一个高手，那说真的要真的去查逆向查到他的跳板的最后的源头，恐怕会有一些难度，因为他除了跳板之外，他可能还有一些其他的技术，例如说王八机嘛，在国外买那个一张电话卡，透过电话卡再转，那个电话卡可能还是冒名的，那可能很容易就断掉。所以我是认为这件事情要查出水落石出，真的是一翻两瞪眼，要么很好查，要么超难查，因为真有心要防备这种事情的人哦，大概率就真的是查不出来哦。那回过头来，我还觉得还有一个很奇怪的地方是，为什么恐吓韩国瑜要把讯息丢给罗志强？当然，我们知道强哥跟这个韩院长的关系是还不错的、那也许啦，哈，也许这个是他觉得可以透过罗志强可以把真心展现出来，我们也不知道。但现在大家就把这件事情跟最近韩国瑜，等一下我们应该也会讨论到的啊，就是挡人财路的事情做出联想，是不是跟这个有关系呢？也有可能，因为我觉得粗略的一个问题是，刻意用英文，还用个非常简单的英文去讲到底是为什么，会不会是故意就是要给你警告？那这个我认为他的样态会比较像这个，因为很明显他所讲的他要做的事情跟他实质上要达到是很难。比如说他恐吓罗志强的那一篇哦，他是用 I'm going to， 就是说我正要去你家炸你嘛，啊 bomb your home。所以如果是这样，可是事实上他没有，那就代表说这一个诈骗他是要。他应该说，他这个恐吓是很明显的，他只是停留在嘴巴上恐吓，就口嗨层次。因为如果他今天是要让你真恐吓的话，他应该说我藏了一颗炸弹在哪里，或者是我在什么时候会处理你，或者是我会让你不知道的情况之下你受伤的。但他挑明的说，我现在正要去炸你，然后又用境外 IP， 那嫌疑见等，那用英文，嫌疑见等，他现在第一个人不在台湾嘛，或者是人在台湾，但他要隐藏自己嘛。第二个，他马上要被拆穿嘛。代表说他只是想恐吓，而没有要出现实质这个事情，所以
背后大概会有这些成员，那不外乎就对这事不满，要不然就是恶搞，大概就这几种嘛。那恶搞的话，我是想不出来说恶搞特别去罗志祥那边放话去说要炸韩国瑜是在哪，那就可能孤狼吃饭，我们就没办法，他就没有办法有脉络嘛。那如果是真的恐吓跟财路有没有关系，那我是觉得剪掉应该赶快顺着这条脉络去查，因为事实上从他的内容来说并不是一个很复杂。那他其实还有这个，他还有提到说嘛，那也许韩市长没有收到了，但他是说他有送讯息给韩市长嘛。你看哦，他说do you know that I have to send message to 韩国瑜嘛，所以就说你知道吗，我已经送讯息给韩国瑜。也有可能是怎样，强哥的小编呢有在收讯息，但是呢据说韩院长现在他们家的这个脸书每天被讯息，还有我有听他们在讲哦，就说爆量，所以他们整理不来。也许他的恐吓讯息就隐藏在一大堆爆量里面，所以他没有恐吓达成，然后最后跑去恐吓罗志祥。大概这是以上关于这个事件的分享。不过我们这还是要讲一个了哈，强烈谴责这一种非常低级、低能哦、低质量的一种方式。你要表达你的意见，请露出你的真脸，不要躲在网络上面哦，当所谓的这个阴影角落生物，很可悲。好，我们先欢迎好不容易被楼下的记者给放出来的乔欣委员。大家好。好，乔欣，看到你我就一定要问一下，从明天开始这一整周，其实我们立法院的国民党团的攻防蛮多的。那等一下要请你帮我们着重讲内政的部分，因为蓝营在明天已经说，如果管碧玲不道歉是一定会有动作，可是绿营人家要假动，要护管了，这个是我们昨天也跟大家聊到的。那我先简单讲一下各委员会的一些攻防。内政除了在礼拜一，就是明天就要登场的这个跟我们的金厦海域发生的这起事故案的最新的动态，就是撞船案的最新动态以外，礼拜三也会来特别讨论是副陆团的禁令，卫环委员会苏丹红这个食安议题不会放的哦，所以这个也会是卫环接下来讨论的重点。印度劳工也有排案了哦，会不会冲击到我们的劳工，以及你这个使用印度劳工之后的相关配套。经济委员会会来讨论台电的电价调涨问题，交通委员会，这个我们等一下也会请金铭哥帮我们来特别分析的是，李坤泽这民进党的人都已经撂出来说排唐凤来报告，更说要给唐凤好看。好，先拉来讲内政的部分。蓝营有办法去好好的，因为很多人像昨天阳明哥也在讲，委员会里面这次比较新科委员多一些，所以有办法抵得住民进党假动的攻防吗？第一个，国民党明天也有假动，对，好，但是现在讲的假动哈，那可能不是所谓的这个全党假动啦。通常我们假动有分成两种哦，一种是全党的假动，一种是委员会的假动，所以他们应该是针对内政委员会里面有做假动，至少我方是如此。那呢，一开始要先跟各位报告一件事情，就是明天不会看到我，明天不会看到我，因为呢，如果你们看议程上面的话，我们外交国防委员会是要去考察的，那它是一个机密考察，没办法跟大家报告太多，但是我们的地点在南部，所以我们一早就会搭车下去南部了。那我们委员会有我们委员会该做的事情，我先把它做好，免得呢我出现在内政委员会他们又落人口实，又说你看你们要考察的不去，你根本就是什么什么，反正就很麻烦啦。所以经过我跟书记长我们两个讨论过后之后，因为我们也在动员嘛，所以我们也正在盘点我们的立法委员当天能够到内政委员会，包含进行程序发言的，包含说因应民进党的各种动作的大概有哪些人，包含我们的高金招委也有在跟我们进行一些联系。那经过沟通之后呢，他们就希望我们还是我这边我还是去做应该做的考察，好，这个是也让大家了解到，就是说国民党的战术跟战法跟过去不太一样。我们除了我们自己的战场之外，还会思考到的是说，民进党他可能会用什么样的一个攻击招数。好，比方说，我人在那里，我可能就多一份的程序发言而已。可是他们就会开始挑说，那你自己有工作不去做，薪水小偷，等等，又会开始一连串的攻击了。对，但是呢，明天这个内政委员会先跟大家说明，基本上哦，在行政体系里面，你来到立法院里面做说明或做报告，你是要尊重招委的，否则我们先前选招委是选假的吗？那就不需要行政院想报告什么就报告什么，想说什么就说什么，这个就没有意义了嘛？那哪有所谓行政院对立法院来负责这样子的一个逻辑呢？就没有了。所以当高金素梅招委他排的这个名字，你可以不喜欢，你可以表达抗议，可是你
你不可以去擅改他的题目，这是不可以的。吴思瑶更离谱，吴思瑶说有潜力啊，潜力就是对于时安专报的这个标题，在韩国瑜院长的协商之下，那后来有做了小幅度的改动，让双方都能够同意。那我请问一下，管碧玲主委在PO脸书之前有跟任何人沟通吗？没有。这件事情有进行任何协商吗？没有。所以它就是一个粗暴的一个做法。你民进党不只不站在立法院的角度，不站在人民的角度去要求行政院要改善，你还反过来阉割自己的权利，阉割人民的权利，去帮民进党的政府，帮他的官员说话，这就是非常离谱的橡皮图章的行为。对，所以明天国民党据我知道是一定会有动作的，一定会要求第一个管碧玲要道歉，那也会看民进党的动作决定我们采取的动作要多大。但是呢，在内政委员会里面，你看这时候招委就很重要，包含是我们立法院的席次就很重要了。那会不会有可能出现比如说有临时提案需要表决的情况？好，所以为什么双方都要假动，是因为你总不希望你如果今天有人提了临时提案，那需要表决，那这个时候你不仅是你赢或是输，这没有办法，这个席次选出来就这样。对，但如果你有人没到，好，那就会非常的丢脸，有人没到，没有捍卫你们自己的主张的话，就会被社会大众所嘲笑，连上班都没来上班，这是什么样的立法委员？所以基本上呢，双边都有在内政委员会里面动员，而且呢，我们其实基本上在昨天都已经大概联系完毕了，该出席的都会出席，也会安排一些战将，那陪着我们内政委员会的委员，不要让他们太孤单，因为呢，像这一次呢，有很多都是新科的立委嘛，其实蓝绿都有。但是重点在于说，我们在委员会里面也不是只有委员会的委员能够参加那个委员会，没错，外委员会的人也可以去登记发言，只是他没有办法表决。还有呢，他在做临时提案的时候，他必须要有三个立法委员签署这个临时提案，不包含自己本身。那如果你是委员会的委员，那就是你再找其他两个、三个人就可以做临时提案了。好，大概差别就是这样而已。所以像我们其实实际上都会参加好几个委员会，就像是呢，接下来会有唐凤，我觉得这是非常大的焦点。我那天在看下个礼拜的议程的时候，我吓一跳，我想说这是谁排的啊？对唐凤这么针对性哦，显然就是要把他拉下台啊，就李坤泽。结果往前看，民进党李坤泽排，我就说民进党到底有多恨唐凤哈？但我这个我也会去凑一咖啦。那再加上，我觉得我们这次选招委也特别感谢民众党愿意给我们招委的支持。但我觉得呢，没关系，你们也没有投错人。像我看排案里面，王玉明委员。然后还有高金素梅委员，他们两个排案都排得很狠啊，未还排的一个接一个啊，未排的一个接一个，而且他每一个题目其实都蛮杀的哦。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们在看那个题目的时候，我都觉得说哇，这个选招委真是选对人了，国会接下来真的会很精彩哦。像是呢，我从3月6号开始看，因为我3月4号不在，我就没写了。你看王玉明委员，他是要问印度移工对本国劳工的就业市场的冲击，对，好，然后呢，还包括了像是那个高金素梅委员，他在你看他一天排那个海巡的嘛，帆船事件嘛，一天呢，他3月6号再继续排，他排什么呢？附录旅游团停招啊，决策过程跟后续影响评估的专题报告，所以你就可以理解为什么民进党要去针对高金了。他一个礼拜连续两天都是重炮轰到这个民进党，他最不想面对的事情，他要来到立法院来报告。好，再来就是呢，3月7号啊，一个是唐凤这个李坤泽排的嘛，再来呢，包含是我们看到是王玉明委员他排了说缺药的问题，药价太高的问题。你看，这一方面是跟民生非常有关系，二方面就是长期大家对于民进党所诟病的事情。还有呢，我们经济委员会杨琼英委员他排什么案子？他排说电价调涨对产业的影响，对民生的冲击。你看一个礼拜就可以把现在民众所关心的很多事情要求行政单位来立法院好好的做说明，好好的来做报告。这就是我觉得这个会期里面呢，国民党的立委非常的积极，也要鼓励一下李坤泽，把唐凤第一个拉过来。我们的招委还没排，他们的招委就排了。
那反而是呢，民进党的其他立委就排一些不痛不痒的，像我们国防外交这一次是刚好这一周是王定宇委员排案嘛，哦，然后他就是考察考察，对，然后呢，退辅会报告一下哈，国防部报告一下，就这样，他没有一个专案的这样子一个主题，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国民党这一次所推的招委，他不是只是说每一个部门来报告报告就算了，放你回去，他们都非常清楚的先指出了这个部门里面哪一个议题的问题，然后问了连珠炮，问了十几个问题，就是叫你到立法院来答复。对，所以我认为民众期待的是国民党在立法院里面可以成为一个很强的监督力量，那但是也希望大家可以给我们的新科立委一些鼓励哦，因为像我们最近在党团在讨论的时候就发现说，哎呦，民进党的这些侧翼跟网军哦，基本上是磨刀霍霍，尽可能的去丑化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尤其是针对一些新科的立委，比方说呢，上礼拜的质询的有翁小玲委员、牛许廷委员、罗廷伟委员，尤其针对一些新科的，像他们如果骂我的话呢，其实基本上跟他们作战这么久，皮都很厚了，没在怕，反正呢，你爱骂我就骂回去。可是他们对于一些新科的，可能他过去没有这么多在中央层级的人，他就会想尽办法去洗版你，去羞辱你，希望呢能够让他不要再对民进党提出太激烈的批判。那这个时候反而我觉得呢，他们表现得好，我们就要给他们更多的肯定。那就像是这次的招委选举结束之后，国民党的士气大振，军心大振，你看第一个礼拜就马上给你排出非常多是很有意义的题目，所以我相信下一个礼拜的委员会里面会相当的精彩。对啊，小心如果明天要去这种就是机密的国防的考察的话，你要注意一下，因为定宇委员算是相当爱打卡啦，所以自己都要去机密的时候，刚一想到这一点，对机密的部分要特别注意，还是说他只有国外打卡，我不确定。留意一下这个定宇委员，还有相关民进党的委员的一言一行一举。哦，我一定会的。你要留意一下，因为以后会成为你们的攻防战，这些民进党的立委就会拿这个来检验国民党立委相骂本，然后我建议乔欣委员把这些王定宇委员在内这些的言行全部都录在你的眼睛里。对，所以我一定会去，我就是在那边负责盯场的，所以我怕明天大家说，乔欣怎么不在？没有，我们是另有要务。定平哥讲到这个卫环要排苏丹红的这个实案报告啊，苏丹红其实在昨天中市府他已经下架了超过有4000公斤有问题的这个产品，所以大家会担心说，因为中市先开枪，恐怕中市又要被开枪了。那除此之外，我们刚刚细数的，不管是经济委员会的电价调整，刚巧欣也帮我们整理了，或是像交委的李坤泽排案的唐凤报告，更说这是唐凤的期末考了。对，其实刚刚讲的这个排案的东西，我刚刚看到小青委员传给我看，这个是真的是很精彩，洋洋洒洒，国民党的只要是国民党的这个招委，还有包括这个无党籍的招委高进树梅在内，下礼拜他有传给这个莎莎主任，对，正在看，然后这个都是相当于就是国人关心的这个议题，过去这个应该说过去一个月来的一个总和。除了刚刚讲苏丹红，你看今天报纸也说了，保新负责人也被羁押了，台中市也这个开枪了。我觉得台中市当然包括台中市在内，还有基隆市在内，还有好几个这个地方县市，包括现在有些县市啊，都会成为民进党他们侧翼、民进党立委、民进党的这个上照下所有要围剿的这个一个很重点的这个单位，尤其是台中市，从过年前到现在就非常的这个明显。那我们议会下个礼拜这个临时会开完告一段落，休息几天之后，也会到这个台中市去跟他们做一个交流。但你就可以看得出来，除了刚刚有民众在线上提到说，立委之间要互相交流、互相横向联系，那其实各个县市也是一样，还有蓝营的执政的县市，因为他们要各个击破，为了就是已经他们备战2026年的这个县市长跟县市议员和六都市长、六都市议员的这个选举。然后呢，各个县市我们横向沟通联系，然后互相把讯息、情资，还有被民进党攻防的一些这个新闻事件互通有无。所以我们经常会在这个网络平台上面会做一个交流，包括我跟巧心委员和历史哥，我们都会在一个大群组里面。有时候会在那边，就是没办法，你在新闻议题时事的时候很正常，就会面对民进党跟他的这个侧翼这样的一个这个直接攻击你。那我觉得最受瞩目的当然是这个明天礼拜一立法院开始这个委员会开会之后，大家会关心到说刚刚乔欣委员提到的内政委员会，冷血的管妈，对，然后面对一直给人家觉得是非常温暖热情的高金素梅，然后因为一个名称的关系，他非常不尊重国会。
我以前跑立法院那么久，我也真的没看过一个官员自己改，自己改，我从来没看过他的报告，就是你送来的这个立法院的报告书，然后书面报告会分书面报告跟口头报告，你送来立法院给国会议员、给立法院看的报告书，然后的题目标题，你照理说你下面内文你要怎么写，你那是你家的事，可是你的大方向、你的标题、第几届、第几次的这个什么立法院什么什么会议、委员会议，然后你起码你要跟这个专案报告的名称一样，然后你去修改，你不认同这个是撞船这个撞船的这个案件。我跟大家讲，其实高金素梅牌的这个全名，他的这个撞船案件，他后面就讲说翻船，他后面并不是直接用这一句话一以贯之，他后面就讲翻船之后的因应对策跟这样的一个整个过程，所以他是把这个事情说后来翻覆了，你政府是怎么处理。那其实撞船前面难道没有相撞吗？要不然上礼拜我们都看到那个照片，那你要告诉我那个照片是升纬技术还是修图还是 P 图的吗？检方不是公布了那一艘船的左舷跟CP1251的这个右舷，它都有撞击点啊，尤其那艘船的这个左舷，它的栏杆都凹下去了，然后它旁边还有这个很明显的这个撞击的凹痕，那个是鱼撞的吗？还是他们自己去触礁去撞到这个礁石？不可能嘛，所以你告诉我这不是撞，那什么是撞？然后吴思瑶还大言不惭的说：“哎呀，不要在这边这个文字上面哈，这个打转。”那他就是文字上打转啊，管碧玲现在就是这样子啊。是你们自己的人在玩文字游戏，你吴思瑶还敢大言不惭的说不要在文字上面好像这个纠缠这个事情？你们玩最民进党最喜欢玩文字游戏了嘛？这么多年对不对？走私就变超买，然后一大堆这些哦，这个包括超前部署，包括这个校正回归。都是你们告诉我们的新名词，和我们学到这个世代的世说新语，结果现在你跟我玩文字游戏。所以我以前跑国会当立法院的记者的时候，我从来没看过一个行政官员敢这么傲慢嚣张，所以我觉得上行下效了。可是今天官员已经变管碧玲的时候，你会意外吗？我觉得因为管碧玲是立法委员出身，民进党立委，他以前在民进党当立委的时候，他就是这样的一个风格，啊，就是这样强势，就是这样仇恨值那么高。所以当他当了官员之后，只要没事就算了，一有事除了凸显他的不专业、仇庸之外，仇庸跟不专业之外，因为他最想去当的，当初他最想去当的是教育部长嘛，所以他在改你的这个封面没错啊，他就是教育部长，教育你啊。所以果然是管妈啊，妈妈加老师，然后很重视这个文字上面的这个表意的问题，但是。他似乎忘的，他已经不是立法委员，他现在是政府官员。政府官员他是对立法院负责。刚刚徐小军委员说的很好，行政本来就对立法负责，否则立法院就变成行政院的这个橡皮图章，立法院这些立法委员就变成行政院的这个立法局啦。我何必这个在那边监督你啊？所以，如果民进党越来越这样的一个冲撞，越来越凸显出民众党立法院党团当时他们也提出什么国会听证权、国会调查权啊，藐视国会的相关的这个权利，我觉得搞不好这个会期会让这个国民党团跟民众党团干脆把这个名气可用，然后看到行政官员的这个嘴脸，干脆拿来做一个这个反制行政部门的武器。而且管碧玲我觉得很荣幸他能够荣登这个陈建仁大人跟了内阁，好，虽然剩下这个离520大概不到三个月，他剩下这两三个月，他荣登仇恨值最高的阁员之一哦，起码对于这个大多数的民众和一般媒体，还有包括在野党而言，他是仇恨值最高。那唐凤是执政党的仇恨值最高，这是不一样。那我觉得管碧玲已经成为了继当时苏贞昌内阁有一些明星级阁员，我那个明星级阁员要上引号下引号，是一个反讽的说法。苏贞昌那个有一些明星级的阁员是仇恨值很高，然后让很多的民众和媒体啊，这个印象深刻，看的都摇头了。比如说陈吉仲，比如说陈时中，哦，结果在他们陈吉仲、陈时中双双去这个挂冠了之后，双双下台了之后，现在换成了陈建仁内阁里面的管碧玲，他已经变成陈吉仲加陈时中的2.0。所以如果用这种态度面对的，因为。他们用这种态度面对的是新的立法委员，新一届的国会，新一届的国会每一个后面都是有庞大的民意哦，都是新的民意产生哦。民进党我常看他们辩护的策略就是，哎呀，民进党的什么政党的部分区立委，还有民进党的区域立委，这些立委票啊加起来比国民党的这个区域立委票就是多30万票，那席次比国民党少啊，对啊，没错啊，你席次就是比国民党少，
那又如何？民主政治选举就是这样，难道你们也要学人家输不起吗？民进党就算你多三十万票，但是你席次在单一席次两票制国会的生态结构下，过去八年你予取予求，你嚣张到了极点，你要怎么通过法案？你要怎么宰制立法院？我说什么时候就要通过，我说怎么样就要，然后全看老柯的眼色，就是柯建铭跟民进党的这个行政院苏贞昌他们在全部纵横国会跟你行政院，现在丢到了国会的主导权，完全要看韩国瑜脸色跟在野党脸色，就变成民进党。民进党你看几时从这个韩国瑜当立法院长到现在说尽了好话，他们很怕这个韩国瑜在主持议事上对他们不利耶，所以要讲韩国瑜高度怎样，我最近常尤其是在这个上有台节目的时候，常听到绿媒的这个名嘴啊，还有侧翼，他们在这个捧韩国瑜，讲韩国瑜讲，我实在觉得鸡皮疙瘩。我发现过去几年他们骂韩国瑜的，然后加起来都可以跌到多少栋101这么高。那今天他们拿来阿谀韩国瑜，在那边捧韩国瑜，说韩国瑜多棒，韩国瑜他的高度怎么样的？我实在觉得这是到底怎么样？他们全部晚上回家都吃西瓜了吗？所以，当民进党他们想要做什么时候，想要去捧一个人好话的时候，他们当然是有所图有所求。而当他们想要去冲撞的时候，你看管碧林已经冲在前了，后面就是民进党也开始甲级动员，要反制国民党，要反制其他在野党。你就等着看，未来的国会如果要像这样子冲撞冲突不断的话，民进党你有多少底气跟本事可以跟在野党不断的这样这个内耗？对，我其实也想要特别庆幸一件事情，就是好险当初招委蓝营并没有让哦，因为蓝营的立委有很多是非常厉害的，像是刚刚巧心你随便念这个周报表，杨崇昀委员在经济委员会是已经深耕非常久的，这对他来说是信手拈来的课题。那高金委员更不用讲了，还有像玉明委员，他是重新回到立法院，他们在抓题上面就是跟着时事脉络在走，然后跟着人民现在目前最想知道的事情就立刻排案嘛，所以我其实蛮庆幸就是这个结果，因为都排出了很像样的一个这个周报表。那也先感谢我们这些观众朋友们的抖内。何先生的抖内说，亮哥在有台曾经说过，当立委首先最重要的是不要脸，这不是负面评论哦，而是你要勇敢一点，别怕人家怎么说你。巧心这方面真的做得非常的棒，加油。感谢陈灿耀的抖内说，帮静平修正，这个民进党不是最爱玩文字游戏，是他们只会玩文字游戏，而且还玩得很专业，还乐在其中。感谢张梅华的抖内，巧心得第一，以及我们的 Alps 的抖内说着巧心加油，爱你哦，非常感谢我们观众朋友们的抖内送暖。那其实当然这个历史哥啊，我们昨天也有跟大家聊了一下柯建铭的，特别发了一篇这个，他不管在推上面或是发文，他都有讲到，他特别点名了刚刚我们讲的三名在上礼拜质询的委员，然后他直接点名叫做国会马戏团化，丑态百出。我觉得他这里面这个点名哦，真的国民党的新科委员真的皮要绷紧一点哦。民进党显然是有备而来哦。民进党第一波哦，你仔细看了，因为我那时候我们做那个党团协商的时候，我几乎是做，我还做了赛评系列哦，很多观众朋友还跟着我一起看。那你仔细看哦，连黄国昌都被修理啊。上一次这个党团协商的时候，在讲这个三专报那个最后，大家还记得吗？柯建铭跟吴思瑶是非常缜密的，他们都是沙盘推演，他们已经知道大概黄国昌回哪一些，然后是一步一脚印的，好，你这个我这里一个坑，你跳进来，然后我修理你，这样打。所以最后吴思瑶还爆了嘛，还在那边做鬼脸啊，就非常的灰非常对，小心知道非常荒谬跟荒唐。可是这是民进党今年会做的事情，就是说为什么柯建铭那么信誓旦旦哦，胸有成竹？你看那个绿白河电话门到现在我们也搞不清楚状况，可是柯建铭的态度始终踩得非常硬，我是认为他已经有这个，就是心里有个底，而且他也做过一些沙盘推演。然后，而且大家也知道，民进党的党团三长哦，跟国民党或者是民众党有个很大的不一样是，他们基本上都是由柯建铭来遴选的啦，就反正总召永远是他嘛，那谁来跟他打配合？所以他现在是就一个战斗位置。好，那我们说战斗位置不是战斗内阁吗？应该是要来奋斗哦，不，他们是战斗党团，斗谁呢？大家啊，大家知道不？就是去斗在野党的党团，而且他会挑着打。好，那像民众党，他第一个急罪就是黄国昌，他就是要在那个党团协商的时候把黄国昌修理的体无完肤，那让黄国昌洋相出境，这是至少他们对内可以交代，对外能扩散多少是多少，再借由他们强大的新媒体啊、Trade 什么一大堆这个推送的方式来丑化哦，来那这个在野党的有战力的人挂掉。好，回过头来，刚才这个莎莎提到一个问题，就丑态百出。国会马戏团化，他现在就在抓。
那你看哦，他抓的其中一个人是谁？牛许廷。其实牛许廷这一席，民进党是非常不满的啦，因为毕竟呢，郑运鹏虽然在党内人缘不算特别好，可是郑运鹏确实在民进党里面，他做了一件很重要的事，就是他在新媒体的发力跟这个耕作是很深的。比如说到现在，他儿子的新闻，对德德，而且他们认为他不会输，对德德德，哎、欸，真的很夸张、欸，德德的爸爸，德德的爸爸，我就之前提过嘛，我表妹哦。他们家是应该是懒的哦，他没有，他至少他虽然年轻人，但是他只要投票，大概他是不会去管那些事情。而且他因为他有在看我讲嘛，所以他理论上来说，他都知道郑运鹏怎样的人。那他说他有追踪郑运鹏的 thread， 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德德很帅，那理解吗？所以民进党现在对于几个要点，他一定是用力打。那刚才其实金明有讲到嘛，那一席他不认会输，他们现在把他讨回来。那怎么讨回来？就先修理你开始。所以民进党这一次他是非常极具有针对性的。现在柯建铭就一直不断的在发球，那每一球他就是想尽办法要杀你、哦、那有一些是他重点要针对的，牛许廷我觉得他是重点要针对，要拿回来。可是很难呐、啊，许廷跟这个。小心议员一样，都是从市议会议员上来，是。而且牛许廷议员以前就经历过郑文灿市政府，包括王义川在内这些官员嬉皮笑脸、嗯，然后老油条这样的一个在议会是荒腔走板式的答询。牛许廷的质询功力，我相信跟小心一样，都是有目共睹。你们可以去看以前议会都有，嗯、都是非常强的。想要修理这个牛许廷，到时候我觉得会自取其辱。他们针对三个人呐、啊，就第一个是那个牛许廷嘛。第二个是那个廖伟翔，对，然后第三个是罗廷伟，你说他们自己内心的那个名单就是这三个都是议员出身的。我在网络上面长期观测，那汪小玲是一个意外，但是呢，其他三个人应该就是他们本来就要的具体名。哎，可是廖伟翔我可以理解，是因为他就是在盯疫苗的时候整个窜起。那罗廷伟没有，他们都是认为说这三席哦。只要努力一点，四年之后可以拿得回来，因为选区结构上面可能他没有这么偏蓝、嗯，他们是由这个去做考量。我认为，其实对，就刚才乔姐其实观察非常细，就是说他们其实是针对选区在打，而且他们是有行军布阵、嗯，就是说他有做一个他们所要针对的目标，因为他们一直觉得这个是 KIA 国民党 kill 掉，这几席被 kill 掉，然后他们也会去观察这些委员在质询的时候，哦，他有什么点可以抓，什么可以打，那。这个是他们这一次非常清楚。那至于不分区，纯粹就是打蛇随棍上、哦、所以不分区的委员也要小心，也要绷紧，不能说你是新人，你在其他地方有专业、哦、那你在质询的时候呢，你就可以有一点这个状况外的状况，而且一定要汲取教训。我再说一次，今年的国会会非常难混，而且民进党他们一直认为说，怎么可能是这个结果？刚才这个俊明哥不是讲到了吗？他们到现在还在讲啊，哎，我们是赢30万票、欸，哎。30万票在他们想法里面，多一席不分区，多一席区域立委的这个程度啊，他当然心情不好啊，当然要直白的定你啊。所以我是这么想了哈，大家看老柯讲什么，那些人真的要注意一下，那国民党要做出因应的对策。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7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GABA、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 维生素 C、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7大保证，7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